他真的站不稳嘞。然后又风大了。嘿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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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点危险。哇，差点撞到车子哎！昨天就是我们勤务结束时，发现一名女子，往车道口走的时候，可能是因为风速太强，将她吹到道路上，我发现的时候赶快趋前去搀扶她，把她搀扶回人行道，然后并搀扶她到人行道的公车亭休息，并不断的询问她，是否需要就医，然后是否需要找家属来陪同。目视上是她没有受伤，没有大碍啊。